主日三分钟，爱的喜乐中造劝喻，论家庭之爱。第五章，果实累累的爱，广义的家庭生活。教宗话，核心家庭不应该同佢延伸的大家庭分隔，亦即是由父母、近亲、远房，甚至是邻人所组成的大家庭。个人主义使人封闭自己，将其他人视为威胁，这样会隔绝家庭的温馨，亦都使生命失去更广阔的空间。为人子女，第四诫要求仔女孝敬父母，这条诫命紧接于恭敬天主的诫命，带有某种神圣和属神的意味，是尊重其他人的基础。父母绝对不应该遭受遗弃或者忽视，但是婚姻要求夫妇离开父母，好使他们新建立的家庭成为他们的居室、避难所、生活平台和人生计划，等夫妇可以真正成为一体。长者帮助我们认识何谓代代相传，往往是祖父母将重要的价值观传递给个孙，他们帮助孩子明白到自己只是一个漫长历史旅程中的继承人，必须对过去心怀敬意，只有这样才能够缔造有意义的未来。手足情谊，一起成长的兄弟姊妹体验到互相关怀扶持，当那些软弱患病或者是残障的兄弟姊妹获得照顾、耐心对待和关爱，家庭的手足情谊就散发着特殊的光辉。宽阔的心，除了夫妇和仔女，还有一个不容忽视的大家庭，包括朋友和家庭的朋友，甚至是由不同家庭组成的团体。他们在困难的时期，而且在履行社会责任和实践信仰的时候，彼此扶持。还有配偶的父母和亲人，夫妇要尊重亲家的传统和习俗，同时保持适度的自主和夫妇之间的亲密关系。这样的态度亦都巧妙地表现出对配偶无私的爱。纳扎勒圣家，求使我们的家庭成为共用的场所和祈祷的晚餐厅，成为真正的福音学校和小型的家庭教会。求使我们众人能够意识到家庭神圣而不可侵犯的特质，和家庭在天主计划中的美善。耶稣玛利亚若瑟，请俯听和垂允我们的祈祷。